加设尊者啊，那这样呢，僧团才不会乱掉。那再来就传给多闻第一的阿难尊者，那除了陀陀持戒，那还要能够把这个经藏传下来，就一个一个一个这样传下来，最后传到我们中国来第28达摩祖师，他讲的是一种啊原始的禅，空性的佛法的精髓，不能一直光盖寺庙啊，一直修功德啊，像梁武帝这样啊，实无功德啊。他是达摩祖师面壁九年才能够把这个真理传下来啊，所以当然每一个时期有每一个时期传法的善巧方便，那现在的社会有可能又不一样了。但是对我们来讲，各位今天守八关斋戒啊，你能够持戒，头陀是宝藏，所以各位今天持戒，过午不食，不能看电视啊，等等等等。但是呢，能够愿意修苦行啊，你可以得到佛法的精髓。持戒是甘露，甘露就是让我们不会痛苦啊，啊，所以有了甘露，身心就自在。所以能行头陀者，必至不死地。所以死是种痛苦啊，不死地就是真的解脱了，不生不死。所以各位持戒要耐得起苦啊。当然持戒不是光外表的行为啊，站在菩萨界心态为自己想，那就不圆满了啊！大悲忍受众生痛苦，精进的为了成佛乃至舍生命，要这样在心里面完成啊，这个叫心理的苦行。所以心理的苦行是什么？念一下，不离菩提心。每个人都想要享受享受快乐快乐啊，追求自我一下。那菩提心呢？那做个菩萨，菩萨戒戒自私，一切不能想到自己的安乐，自己的懒惰放逸啊，一切都要为众生而精进，而且为众生而受苦，那就必定能够达到涅槃彼岸。所以最后迦叶尊者又说了，持戒得升天，持戒除了不堕落三恶道，还可以升天，站在解脱道给予涅槃乐，那各位也可以达到这种空性平等的无有痛苦的涅槃极静的快乐。就像各位今天守八关斋戒，应该安住在这个涅槃乐啊，无所求的平静的快乐。如果各位今天来守八关斋戒，有个人的自私的不圆满的目的，那你当然很痛苦咯。哎，今天红包收那么少了啊，今天我怎么他不跟我讲话呢啊，今天如何如何呢，那就自己找罪受了啊。所以我们就老实的守八关斋戒，内心里面就不会有这种痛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大家一起来念134页啊，134页。那你们这个结缘品如果要放在椅子上也可以啊，也要把这个本愿经把它念完。当然后面有很多很多的重点，可能今天没办法跟各位一一解释，那至少各位也不会太难。我觉得看佛经是这样的，看得懂了你先做就好了，千万不要一句哦我看不懂，或是有几个字看不懂，然后你就不想要去深入去研究，那这是一种借口啊。我想念咒语啊，我们很多都还不懂呢，但是呢问题是咒语本身就有价值啊，以一个很好的动机来读诵大乘经典，那力量太大了。所以我们希望大家都能够学弥勒菩萨乃至呢释迦牟尼佛的功德。所以弥勒菩萨是易行道，你只要守八关斋戒供花发愿，将来一定到弥勒菩萨的净土啊。那释迦牟尼佛走的是难行道，易行道在哪里呢？庄严净土啊。所以所有功德回向弥勒菩萨，回向都算内愿，那用这种清净的好的世界来勾招众生，这叫易行道。包括我们念阿弥陀佛也是易行道，你只要有信心有愿力，必定往生极乐世界，易行道。但是易行道慢成佛，难行道易成佛，
那释迦牟尼佛走的是南行道，他舍身喂虎、喂老鹰、喂骨髓啊。后面又写到过去佛陀如何行南行道。南行道是什么？念一下，庄严众生，他是为了让众生啊牺牲，给众生快乐。异行道是庄严净土。当然，看你自己是不是发起一个真实的菩提心、大悲心。如果你发起大悲菩提，那今天也有发给各位另外一本《释迦牟尼佛在过去所发的500大愿》大本的，各位回去一定要看一下。新年新愿望啊，我们要随佛啊，法随法行。佛陀怎么发愿，我们这样发愿；阿弥陀佛怎么发愿，我们这样发愿。这样去实践，那才是比较圆满。所以我们大家一起来念啊，希望大家念的时候升起一个大悲心，愿所有众生听闻大乘的教法，得到弥勒菩萨的加持，自己也发起菩提心，愿自己跟所有众生都成佛。念的时候一心一意的闻思修，止观双印，念的时候又能够去了解里面的意思啊。最后呢，把这个圆满的功德回向法界众生，同生弥勒内愿，乃至呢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最后都能够像弥勒佛一样的次第成佛啊。所以贤劫千佛以后还有千佛，千佛还有千佛，都希望我们都能够成佛，广度众生。那我想很多菩萨可能第一次念，太好了，太殊胜了。特别释迦牟尼佛因地这种奉献牺牲，让我们由内心里面赞叹随喜。但是无所谓，你要是 做不到，那你就学菩萨道啊，弥勒菩萨的方法。所以薄贪嗔痴，修十善业啊，异行道，平常多带众生忏悔，所以各种方法。但是如果我们不去看经典，那就好可惜了。所以前面还有描写的弥勒菩萨因地，乃至上生经，乃至弥勒菩萨净土经。当然各位要多花一点时间啊，修福修慧啊。面对到人事物，我们可以修福，布施持戒忍辱精进去做。面对自己，我们可以深入经藏，向各位专心念叫禅定，然后呢去思维里面的经义，要去实践，然后我们就能够得到空性的智慧，以及善巧方便怎么样去圆满。所以要随喜一切诸佛菩萨的这种修行的方法。好，最后啊，我们把这两张要问的问题回向完，我们叫做排位回向。那各位的袋子里面有很多的结缘品啊，然后你也可以跟别人结缘，然后里面有药供，还有布施给动物的食物啊等等。这里面有一个钟丽萍中风的，请法师慈悲帮忙如何忏悔，会有什么方法让钟自立早日康复。我想中风有中风的因啊，太油乃至血太浓，还有一个脾气不好啊，嗔恨心很强。那你现在哦，如果讲忏悔，那一定要开始不能再吃肉，就算吃素也不能太油。再来呢，那就要多放生呢，消除过去的杀生吃肉的业。再来，个性上可能就要开始修无嗔恚的悲心啊，柔软心，不急躁嗔恚。那我想如果没有这个中风痛苦，一个人也可能不会觉悟吧。所以当然我们，你做他的家人，多给他回向，然后引导他，那对我们也是一个修行。修行本来就很麻烦了，你要去照顾病人，那是不容易的事情。
那做一个菩萨是照顾众生，不是光病人啊。但是对我们也可以修同样的耐心、爱心。所以我们再练习一遍，所有的病的原因，第一个就是业障。那这个业障，杀生、偷盗、邪淫，种种有业障。那这个业障基本上来自于烦恼，烦恼来自于因为没有空性，所以要消除业障，除了拜佛忏悔。 各位，就像刚刚讲，多读大乘经典，因为大乘经典讲的是空性大悲，啊，进一步呢，多思维空性，啊，照《般若心经》《金刚经》各种禅修的方法去做，特别刚刚释迦牟尼佛跟弥勒菩萨讲一法、二法，讲到十法，啊，发起圣意菩提心。第二呢，要多修定跟慧，也就是止色摩他，乃至 毗婆舍那的善巧方便，啊，那第三个要安住空性成就大悲，一直到啊能够修九次定，然后呢十种三昧，那这些都是我们要去做的，啊，那如果你愿意去学佛了，所以第一个要消除业障，第二个呢多回向冤亲债主，所以乃至回向所有同样病苦的人。 那第三个，那当然就刚刚讲了，要运动、调整食物、调整生活习惯、调整睡觉、心态等等。那我们的地水火风要调整。那我想再背一次：业障要忏悔，债主要超度，四大要调整啊。那我想这是消病苦最好的方法。但是有病苦，我们才会去思维。 来找到一个永远不生病的心态空性，那是才重要。所以本师释迦牟尼佛刚刚各位看了挖眼睛、挖骨髓，啊，对他来讲，对他身体非常的伤害，但是他可以圆满他的悲心呐，啊，这是他最重要的。所以身体可以老化毁坏死亡，但是我们的慈悲心菩提心，哎，不能受伤害。 这一点最重要了，所以我想，同样，佛陀是一种主动的伤害自己的身体，跟一个被动的业障来讨。那无论如何，如果你能够借由病，是借由布施来修行我们的空性悲心菩提心，那就一点都没浪费。我想现场的人，不管你多健康，最后还是死亡，啊，但是不要浪费了比较重要啊。就在这个生命的过程里面，那我们一直来 为了成佛而努力。再来，请问法师，《僧伽杂经》是伪经吗？嗯，我们重点是这里面讲的法是不是符合佛教的缘起性空悲心？如果是，那我们就读，因为谁也没有资格去讲这个是伪经还是真的经典。啊，佛陀所讲的法，最早大家看佛经的人， 那没有一部佛经会互相违背的，那《僧伽杂经》也没有违背佛陀的教法，所以千万也不要道听途说了。但是我们如蜜蜂采蜜一样，我们吸收里面的精髓比较重要，然后这个精髓能够断除自己的贪嗔痴，可以圆满自己的菩提心，这个比较重要啊。所以千万也不要，因为有些人啊，就像不喜欢念楞严咒。 那觉得楞严经他不习惯，甚至有些人会说楞严咒是伪经哦，啊，大乘非佛说呢，那讲这种话的人都是有一点偏激了，啊，因为你要去看过才说了。就像我们汉传佛教经典非常好，藏传佛教的修行方法也非常好，但是有些人就很喜欢去毁谤，哎呦，藏传佛教不好。 甚至汉传佛教如何如何，那各位这种啊，刚刚释迦牟尼佛跟我们讲，来远离诸恶之事，远离诸恶道。那佛陀为什么要这样讲？一个人要发菩提心，最怕的就是去亲近到恶之事，最怕的就是这个事情。所以如何让我们远离这些诸恶之事？各位，你现在报纸翻开，网络一看。 多少人在骂佛教啊，骂哪一个法门啊，骂哪一个法师啊？那这些人你就千万不要接近了，因为这些人会毁骂三宝了。
这些都是人间的恶知识，像魔鬼一样。